上方森林的灵魂家人们，我是幼仪老师。暂别1周之后呢，我们又要开始我们的心灵指引周课。然后在这1周，也就是9月10号到9月16号呢，很想跟大家先分享的一个主题，就叫做告别哦。我觉得告别呢是一个我们每一个人都必须要经历的灵魂功课。在我们的一生的过程当中里面呢，我们可能要告别非常多的人事物。那这些告别的过程当中里面呢，我们会从这些告别玩伴、告别亲人、告别过往的自己，还有告别一些我们所熟悉的环境或者是人际关系等等之类的。那透过这个告别的这个功课，这个学习呢，你就会发现说呢，我们可能在我们的生命历程当中，或者是在我们的心灵成长的部分呢，都会有一些不同的提升哦。然后在这一阵子里面呢，我或者是我相信有些朋友，我们都经历了一些重要的告别。因此呢，在这1周的心灵周课当中呢，我要再度以我非常喜欢的 Soul Lessons and Soul Purpose， 也就是灵魂功课与使命的神谕卡呢，为大家抽出这1周的心灵指引。但除了这个部分之外呢，我会认为说，其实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所以同样的呢，我也会以另外一副新的卡，叫做Journey of Love 的这副卡呢，来为大家呢做出一个在这1周的心灵指引周课灵魂功课所给的提示当中呢，做一个最后的总结跟一个重要的提醒。OK， 那在今天呢，也就是在我们的这1周的心灵周课里面，9月10号到9月16号，我要以身心灵3个部分的灵魂功课来为大家呢做进一步的解读跟指引哦。在身的部分呢，我们抽到了一张非常有趣的牌，它就叫做 Trust the Divine Plan。大家有看到，这是一个好像是白天跟夜晚，太阳跟月亮，但是它是同样的表情，但是又是一个不断在轮回轮转的过程。而关键字叫做 Trust the Divine Plan， 也就是呢，要你相信呢，神自有他的一些计划的安排。那面对告别，或是面对我们9月6号到9月10号到9月16号这1周呢，也许你可能正处在一个可能必须要进行告别的工作，或者是呢你正历经一些伤痛，或者是一些挫败，更或者是你过往的伤痛跟挫败呢，可能正在腐蚀你或吞噬你，然后呢啃食你的这个心智啊、情感等等的部分。那在这么痛苦的时候呢，灵魂要告诉你什么？灵魂要告诉你说呢，你要相信凡事神都有他的计划跟安排，所以你要开始呢稍微练习一下，虽然有点困难哦，你要练习一下呢，练习什么呢？练习要用一种欣赏的眼光，并且要练习有一种信任的态度。那相信什么？相信说呢，其实呢，你的天使、你的菩萨、你的高我、你的指导灵，他其实没有离开你，他始终都眷顾着你。然后在你眷顾的过程当中呢，会让你知道说，也许你现在从过往到这1周里面，你经历过的林林总总的一切，这一切当然是有喜有悲，有苦有乐。可是这些呢，喜悲或者是苦乐呢，基本上都是为了要让你，或者是锻炼你，要让你有一个更好的一个灵魂的一个展现的过程，甚至呢是要期待你可以遇见一个更好的自己哦。所以一开始也许你可能会觉得很难接受，但是呢，不论是光明或黑暗，太阳或月亮，或者像我们刚刚看到在这张牌上面的这些轮转的过程，它就是一个自然的轮转。那正如同我们的1年4季花开花落，甚至人的生老病死一样。那这副牌呢，它是一个58号的牌哦。8号牌其实在我们的人生过程当中呢，所历经的，只代表是一种确实性、稳定性跟实践性。但是58从10几到58的这个5，代表说这个所谓的实践跟稳定或这个旅程，其实我们是一步一脚印的，已经走到了最成熟的阶段。
而5+8相比起来的4呢，代表的是一个和谐的状态。换言之，就是我们不管生命当中历经了多少的高低起伏，我们都要相信这是眷顾我们的指导灵，或者是天使，或者是守护者给我们的一个试炼，或者是呢要利用这些方式呢来告诉我们，我们必须要从生命当中学习到什么。但是也千万不要觉得说他把我们丢弃了，其实上呢，他们随时都还在眷顾着我们。还要锻炼说，当我们相信神的安排的时候，我们就会从这些里面，即使在泥巴当中，我们也会可以看到它可以滋养花朵的这个重要的养分。所以这是在我们的第1章生的灵魂功课盘里面，要告诉你，不管你经历什么样的痛苦，都要相信神所做的计划跟安排。而在心灵的部分，这张牌也非常的有趣。我们为大家所抽到的，在9月10号到9月16号中间呢，我们看到的是这一张，它叫做 Walk with Devotion， 也就是呢，你要投身在你的工作当中，而且是要以一种奉献的状态。所以我们会看到一个象征女性能量的这个精灵状态的人，他好像在做一个捣药，或者是在做一个呢煎药的工作。这不断搅的过程呢，是需要时间跟体力的投注，但是这是一个全心全然投注的状况。那这个所谓的 walks with devotion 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或许在这一周当中，你的情绪或者是你的心灵呢，你正处于呢，因为你很投入，所以你可能正处于一个有一点点挣扎，或者是有一点点焦虑不安的时候，尤其是对你日常的惯做的一些事情啊。那这也显示说呢，因为你要持续的投入跟奉献，也表示说呢，你在这个前面的经历的过程当中所遭受到的这些困苦或焦虑，会让你很难奉献，或者是很难的投入进去。所以你的灵魂在告诉你的是说，越是在这种焦虑不安，或是越是在这种不平衡、不稳定、不确定的状况，你更要懂得去跟你的内在自我呢去做深度的连接。那什么叫做跟我们的内在自我去做深度的连接呢？灵魂功课告诉我们说呢，你应该要去拥抱、去享受、去观察，或者是去看待呢你的这个生活当中日常跟无常同时并存的部分。所以呢，灵魂要你知道的是说呢，我们真的要爱我们所处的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呢，就像我们前一张牌所说的一样，它是高低起伏都有的，生老病死都有了，喜怒哀乐也都有。然后呢，我们必须要去爱这些会临在我们周围的所有的这些经验。那当我们能够去拥抱、去接受，甚至可以去爱的时候，我们才能够点燃我们的热情跟创意，然后我们才能够更认真的去知道说，确实有些事情像是我们的志业一样，我们必须要更加热情的、更加全心全意的去投入跟去奉献，而这个点燃它会持续不断。相对来说，在这副牌呢，它是46号的牌。6对我们来说呢，是一个很像驿马星的一个心情浮动或者是行动浮动的事情。而同样的，在我们46的4呢，它也是一个相对较成熟的数字。而4加6加起来的1，它是一个主权的心。换言之，就是只有我们自己可以决定我们怎么样去看待发生在我们周遭的这些事情。只有我们可以去决定我们要采取是接受的、理解的，并且能够换一种眼光去看的，或是我们才能够决定我们是不是要鼓起我们的创意，重新点燃我们的热情，去找到一件真正该投身去陷入的工作，然后把我们的全心全意都奉献进去。而在这个奉献的当中，你就会发现，当我们能够专注的时候，当我们愿意投身的时候，其实我们是用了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所有的感官，完全的去进入并感受这世界。而当你能够去奉献跟全心的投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你也可以真正的感受到所有神性的拥抱。所以看起来虽然是我们在奉献，但实际上也等于是呢，专注的我们得以得到神的眷顾，跟特别明确的去感受到神性的拥抱。所以这是我们在心灵的所谓的灵魂功课上面，灵魂告诉我们，在这一周当中，你要 walk with devotion。
devotion， 也就是如果你觉得你有一些焦虑不安，对你正在做的事情，或者是你在过的惯常的日常生活里面呢，有一些不确定性的时候，你反而要重新的回到你的内在，去打开你的感官，去感受你所有能够感受到的世界，然后去接受说，其实日常跟无常是同时存在的，而我要怎么去接受呢？会降临在我身边的这些事情，然后重新的去找到你可以奉献跟投身的点。在我们的灵性的部分呢，这张牌也非常非常的有趣啊！它是我们从57号牌到46号牌，现在进入的是回来的我们从58号牌到46号牌，然后回来到57号牌的过程。所以呢，灵性的功课这张牌叫做 Raise Your Vibration。你会看到呢，我们只看到了一双手。而这双手上呢，似乎是有伤痕的，似乎是贴着胶布的，但是呢，它又有很多的能量在这个双手里面呢，开始上升，开始展开。而 Raise Your Vibration 就是提升你的频率那这张牌呢，我们回到了57的过程当中，7号牌其实是一个有一点点孤傲的数字，有一点点内心在做灵性的探索的数字，而同样这个57的5也是一个相对成熟的代表，所以57的这个过程表示说，虽然我有所挣扎，虽然呢我是在一个孤军奋战的过程当中，但我还是能够领略这些奋战所要带给我来的养分。但是5加7加起来的12的3的这个数字呢，是一个带着有一点点冲突的数字，所以呢，这张牌在提醒我们什么？在提醒我们说，在我们呢可能要提升频率之前，或者是我们已经知道我们的频率要被提升之前，我们可能会先遭受一些相当不舒服的身体或情绪的状况，例如有可能是头痛，有可能是长疹子，也有可能是重感冒，甚至有可能是情绪上非常不平稳的过程。那你要怎么看待这些不舒服呢？他说呢，灵魂告诉我们，千万不要把这些不舒服呢当成是你可以去抱怨，或是你可以去抗拒，或者是你可以去说嘴的一些理由或借口，而应该要把这些不舒服的状况呢转换成一个我们可以像是要蜕变之前的一个淬炼的过程。而这些修炼，这些淬炼呢，表示说我们真的即将要展开一场在更高层次上面的心灵旅行。为了我们这个更高层次的心灵的准备呢，我们当然要训练我们的心智。要训练了我们的心智，当然要去锻炼一下，甚至呢要去重新的安排一下，承载了我们心智的这些情绪跟身体的部分。换言之，这张牌 Raise Your Vibration 呢是要告诉你说，你越在不舒服、跟焦虑、跟蜕变前的痛苦当中的时候，你越要能够去锻炼你的心智，聚焦在你真正应该要去做的事情上面。而什么是我们的灵魂要我们去做的事情？就是它要让我们更能够感受到爱的能量，或者是更能感受到呢，懂得爱，或者是体认到爱的能量，不管那是爱自己，或者是爱我们所重视的人事物的这些频率的这些感觉。然后呢，你要带着一点点有趣的心情，有兴趣的心态，然后带着一点点愿意去实践并且等待的耐心，然后好好的去进入你锻炼的历程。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达到提升自己频率的结果。那你就会发现非常有趣了。在我们的灵魂功课卡所揭示的9月10号到9月16号的这3个灵魂功课当中，它告诉我们要相信神的安排，同时也告诉我们呢，要 walk with devotion， 以奉献投身的方法，专注在我们该做的事情上面。同时呢，要以聚焦跟体认爱的能量呢，来去提升我们的频率。那我今天说过了，在我们这周的周课当中呢，我也要为大家呢抽出一张呢，在爱的旅程跟爱的能量上面的一个建议跟指示牌。我们所抽到的呢是这一张非常有趣的牌，你会看到这是一个非常色彩的画面，而且是有山有水、有倒影、有映照的过程。然后它的关键字叫做呢 Scary 的 Convergence， 意思就是一种神圣的融合状态。要融合什么呢？请容许我呢用它的指引的小册子来跟大家做一个说明。
那这张卡其实是要告诉我们说呢，在我们内在里面有一个更深层的地方，这些深层的地方呢，它在利用我们所遭受的这些苦难的时刻，或痛苦的时刻，或者你觉得有点沮丧、有点辛苦、有点不安的时刻，就是因为有这些时刻所产生的裂痕，会让我们内在深处的那个声音有机会呢浮现出来，召唤我们。在召唤我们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当然还是会感受到那些不舒服、那些挣扎、那些不安。但是呢，不要为这些挣扎跟不安呢感觉到非常的担忧。它告诉我们说，我们其实正站在我们要蜕变晋升的路上，我们正站在一个非常独特的我们个人的生命旅程当中。这也显示我们来到地球上的任务，不就是要去体会这些苦难，把它视为功课，做一个很好的学习。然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些我们所经历过的经验，这些苦处呢，化作春泥更护花。也就是说，它可以变成是肥沃的土壤的养分，然后我们可以滋养出我们生命当中最灿烂美好的花园。所以他说，你不需要去知道说呢，你为什么会遭受这些事，你也不需要去特别的去了解自己说呢，我到底是为了什么会遭受这些状况，我为什么不能够像别人一样，不用去发出这样的声音。他在告诉我们说，把我们所遭受到的这些经验，融合我们现在所有的生活的关系，把你的日常的生活跟你所遭受到的无常呢，神圣的融合起来。然后呢，它就会淬炼成你，让你的心灵呢长出一朵更灿烂的生命之花的力量。而这也是在爱的旅程卡在告诉我们说，给自己一点时间，也给你周遭的环境这些课题一点点时间。所有的酒都是时间酿出来的，所有的树木跟花也都是时间让它们能够成长茁壮跟灿烂的绽放的。所以呢，爱的旅程当中就告诉我们呢，也许我们就把时间留给这个神圣融合的过程了。这就是我们在9月10号到9月16号的过程当中呢，针对了也许是又一个人的告别的课题，也许也是我们呢收听我们频道或收看我们频道很多朋友们相同的同时性都可以感受到的一些课题。也许你正在失落一些人事物，也许你正在告别过去的自己，或也许你正在发现你所处的生活环境、你的工作、你的家庭、你的爱情、你的关系当中都有不同的阶段性的改变。千万不要害怕，就把它当成是呢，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会一定碰到的试炼跟要去学习的功课。好好把这门功课呢学习好之后，你就会发现你会有更高频率的提升。那又以呢就要以我们这一周的心灵周课的这3张牌，加上爱的 journey 的这个爱的旅程的这张提醒卡呢，来祝福给我们所有又以跟香光森林的灵魂家人们，祝福大家。